累积的最多的，我们就一年统计，然后给个书香奖。你们知道吗？在往年我们有书香奖竞赛的时候，我的所有的现金奖项里头最高额的就是阅读书香奖。他不但呢，那个孩子们呢，他读的是自己的哦，读书读进去就是自己的喽，啊，而且呢，他还可以得到奖金。明年如果这两位也还是继续，老师一定会给他们最高的奖金额。OK， Let's welcome our VIP Monica to give us an award to these two good students. They are Sonia in S class and Cassie also in S class.贵宾站起来。